先来等，时间再动就整。不好意思，因为有时候都会有一些电子上。好，跟梅姐旁边的观众讲一下啊，因为其实我们今年的赛程分成两个今天的部分，那比较远的那个部分呢是飞机检测设计组哈，那他们主要的飞机呢都是给学生自己设计制作，但是呢我们在推力跟翅膀的防护的部分有限制，所以实际上他们在设计上一些计算的部分我们正确的一个。那另外比较靠近我们 A 台的这边是以创意为主的设计，不过原则上我们的精神是希望设计的飞机能够完成这样的，谢谢。好，我们现在看到一台还有飞机记录的考照位置，应该是成功大学的1号。他等一下也是要进行他的任务一。那我们这个任务一呢，主要是要把这个相关的个人任务，所以我们希望我们飞机呢都是做了合理准备的功能，希望对我们的新冠造成的个人上行的方式呢，提高我们的整个搜救以及救援的能力。所以我们特别把这个任务呢，把它移动跟海外动作方向，谢谢。老师往后退点。所以他只是原来在那里，在连上他没有他在那里，知道我。哦，是。那你的定位是啊，是啊，是啊。目前的设定。不是，那个是他让他做，你还可以做其他任务，他在这里跟。因为你学可以修改。是的，是的。但应该就简单一点。好，因为我们的立体上还是正常的。